这个泥炭土的年纪都好几百年了，这个都好几百年了哈，因为它的 pH 值蛮酸的，所以它没有阳光的那个，还有空气的那个，所以它不会腐烂，它保水性蛮高的，这个底下都是。 Thank you.
目前呢住在台湾的什么地方？哎，花莲。好，给你，准备好，献上一杯美酒，各位朋友，我们一起欢呼，一样，干杯。Thank you.